主持人好，今天新闻呢有出现一个，就是台北市认为说新北把垃圾丢到台北去嘛，哈，双北垃圾大战已经进行了一段时间了，哈，几个现象我要跟局长做一个说明啊，这是基层跟我们反映的结果了，哈，除了台北市环保局他怀疑垃圾是由新北过去的之外，哈，我们接到非常多的大楼的住户跟我们反映，新北市垃圾袋的价钱调降，垃圾袋就是垃圾处理费，垃圾处理费的价钱调降。但是大楼要处理垃圾费用却上涨，上涨程度大概是20%左右啊。原来他们一吨啊，找清运业者处理垃圾，大概一吨是5000到5500，现在是6000到6500，大概上涨20%。换句话说，虽然新北市告诉人家说我们垃圾处理费下降啊，垃圾袋下降，可是一般大楼的住户并没有因此受惠，他们垃圾费处理反而增加。这是出现一个非常离谱的状况啊！不知道局长，你知道这个情形吗？跟议员补充说明，第一个了，因为台北市他昨天的这个新闻，你知道大楼这个状况？目前的话，因为大楼部分来看，就我们的之前在这个焚化厂的厂商，清运厂商要进焚化厂的时候，我们有定一个这个收费的上限。我们新北市三座焚化厂是3200，代表你不清楚啦，没关系，我讲给你听了哈。我先跟你说，这个是非常严重的事情。为什么？因为新北市大楼非常多，现代人因为生活忙碌啊，大家不会自己买专用垃圾袋去追垃圾车，很多都是透过清运业者帮他倒垃圾哦。这个住户根据我的资料显示，大概有40%左右，新北市有40%左右的人都是透过清运业者。换句话说，新北市有40%民众没有因为垃圾袋下降、费用下降而受惠，这是第一个数据，我必须要告诉你。第二个，我跟你讲哦。为什么台北市会认为新北市把垃圾倒过去，以及为什么我们大楼住户的垃圾费用会增加？主要原因都是因为我们环保，我们现在的焚化炉能够接受的量变少了。你可以看一下那个萤幕上面树林焚化炉的公告嘛，五六月它就进行重整嘛。新北市总共有八里、新店跟树林三个焚化炉厂，其中树林的焚化炉总共有三个炉里面有2个在停止烧垃圾，只有1炉在运作。所以你们的委外厂商就跟清运业者讲说，不好意思哦，之前跟你签约可以来烧2000吨，现在你只能烧20%啊。所以随便一家，好比说他现在只能烧20%，他就少80%不能烧。那你告诉我这垃圾去哪里？去台北市啊，去桃园市啊，各凭本事啊。所以台北市才会怀疑我们嘛，这是第一个。第二个，为什么大楼的住户的垃圾处理费会增加？因为当清运业者他可以做的生意变少的情况之下，他维持他固定成本的支出，所以他一定会跟末端的消费者去调高他的价钱嘛，才能 cover 他原本的固定成本，所以造成现在大楼的住户反而垃圾处理费增加的状况，这个非常的离谱啊！他并没有因此而获利啊。然后再来，我必须要跟局长讨论一个事情，就是现在以台北市来讲，他们的焚化炉是自己来经营啊，没有委外。那新北市是委外，差别在哪里啊？我跟局长讲，有一个业者告诉我，之前环保局他没有委外给厂商去经营树林焚化厂的时候，他跟环保局签的量，好，比如说他可以烧2000吨，就是烧2000吨。现在因为你有委外，烧2000吨，就算没有税修，就是焚化炉正常营运的状况底下，他还是只能烧到大概50%。也就是你的中间的委外厂商有一个黑箱作业空间，可以决定这50%要给 A 烧还是 B 烧还是 C 烧，就价高者得嘛。最后还是就是羊毛出在羊身上，是由消费者来转嫁这个价钱。另外我要跟局长讲哦，台北市因为他们没有透过一个委外厂商，所以他们的垃圾直接进焚化炉。我有算过，因为他不需要被中间厂商剥削一层皮，所以台北市一家四口之家，他每个月处理的垃圾费用会比新北市一个四口之家垃圾处理费用大概平均少300元左右。所以我们现在新北市住大楼垃圾费是比台北市多300块，原因就是因为我们中间有一个委外厂商。所以我必须要请局长正视这个问题，因为垃圾大战已经持续非常久了，然后我需要你重新去检讨说环保局委外给厂商经营这件事情到底是对或不对，环保局在这里面的责任在哪里，它是否符合全民利益啊？中间有没有黑箱作业，还有垃圾大战到底哪一天才可以停止啊？这是民众所需要知道，谢谢。